蓝鲸不唱歌了，不是因为情伤，是海洋出大事了，你知道吗？最近科学家在加州外海装了一只超猛的海底麦克风，结果发现蓝鲸开始不唱歌了。它鲸鱼不唱歌关我们什么事？错，他们不唱不是心情不好，是饿到唱不出来。故事要从2015那场超怪热浪说起。那年太平洋海水热到像泡温泉，整个海底火锅模式开启，生态系大崩坏，磷虾体鱼通通消失。原本鲸鱼一张嘴可以吃进几千只虾，现在连一口都捞不到。所以呢，他们就像我们饿到不想讲话一样，懒得唱，没力唱，根本唱不出来。根据研究，蓝鲸的叫声量少了快40%。这不是不想说话，是连活着都快不行了，还唱个鬼？终点来落，这不是单一事件，纽西兰也有一模一样的状况。不管在哪里，只要海水热起来，磷虾消失，蓝鲸就直接静音。这代表什么？蓝鲸是一种超强生态侦测器，它们的行为就是海洋健康的体温计。它们不唱了，就代表整片海都生病了。而且别以为只有鲸鱼受害，连虾都气炸了。一项研究发现，水一热，虾竟然会开始暴力啪啪啪，真的是它们打出的声波，可能是在发脾气。整片海都很暴躁，最可怕的是，我们以前根本没好好听过，还在说什么？科学家说要守护海洋，不是等上户白化鱼死光才来抢救，而是从现在开始认真去听。你以为地球变热只是气温高一点？不是，海底已经在尖叫，在沉默，在崩溃。当年可以活80年的蓝鲸都快撑不下去，你我以后吃得到鱼吗？还有海吗？当鲸鱼的歌声慢慢熄火，也许是地球给我们的最后一次通知。爱，再不管我，我真的要鸡鸡落。